顽固性拉稀，咳嗽止不住，从昨天开始已经发生了，多为两个疾病。顽固性拉稀的话是消化道线虫，打治疗拉稀的药不管用。咳嗽止不住，一直干咳为肺丝虫。论本来说，这个病应该在秋冬季节出现的，今年出现的有点早，所以大家做好预防啊。最后送大家一句话：让花成花，让树成树。